真的不考虑一下谈一下吗？有咩好傾啊？日本茶道也是茶道啊，你看，你的人都被挖走了，怎麼就不能合作一下呢？有咩好合作？日本一共侵華14年，我國傷亡人數3500萬人，軍隊傷亡人數350萬人。南京嗰啲我就唔講啦，仲喺我哋中國掠奪我哋嘅木材7億方，煤礦10億噸，金屬礦2億噸，黃金21000噸，損失文物360萬件。要有點格局嘛，大度一點啊！你同我講格局，你同我講大度。好過餓死嘛？餓死就賊啦！就不能放下仇恨嗎？放低仇恨。我哋中國人嚟㗎！